最近很多人说地缘局势升温对日元和日股反而是机会，真的是这样吗？最近日本频繁表态，军费也提高了，动作幅度很大，但这并不是因为日本底气更足了，真正的原因呢，我觉得是它的经济压力在外溢。第一，人口老龄化，它的劳动力在下降；第二，财政压力大，它的国债占 GDP 达到260%；第三呢，日元长期走弱，是它的进口成本压力。日本国内压力越大，政治层面就越容易表现得强势，这符合一种典型的社会经济模式，和真实的实力增强没有直接关系。那为什么市场上却说日本资产是机会呢？因为外界看日本是两个方向。第一，日元被认为低估了，很多人说日元贬值太多了是机会。但是我们要记住加息慢等于反弹慢，因为日本不能快速加息，它的债务太高，加息会冲击它的财政，它的企业呢也受不了借贷成本的上升。所以日元虽然低，但是修复会非常慢，不适合普通家庭去搏反弹。第二，日股涨得很猛，是因为弱日元导致了出口利润的上升，导致了日股的上升。日元越贬，你像丰田、索尼这些企业的出口利润就越亮眼，那日本的股市就越涨了。但是这就意味着日本股市的涨是弱美元堆出来的，而不是基本面全面复苏推动的。如果日元哪天稍微反弹一点，日股就可能会被反向拖累。那地缘升温对日本资产到底意味着什么呢？机会不等于安全。在全球地缘关系紧张的时候，全球的避险逻辑通常是黄金、美债、美元。但是注意日元已经不再算是传统的避险资产了。为什么呢？日本的利率太低，它的政策太谨慎，它的经济结构看不到强劲复苏的迹象。日元曾经是避险资产但它的避险属性呢，来自全球的低利率时代。而当世界进入高利率周期之后，日元的逻辑就发生了根本的变化。日元要想恢复避险属性，日本必须加息，但是日本不能加息，因为日本的债务太大了，它一旦加息就会导致财政的爆炸。所以日本央行只能小幅加，慢慢加，但是也加不动。这就意味着日元失去了快速反弹的能力。另一方面，日本自己还是地缘风险的一部分。如果一个国家本身卷入了地缘紧张，那它就无法继续担任避险货币的角色。2022年到24年，美日军事绑定加深，日本军费扩张，市场把日本视为潜在的风险源之一，所以避险的资金呢流向了美元、黄金、美债，不再流向日元了。那这几年大家会发现，地缘越紧张，日元就越弱，这是过去20多年的时间里都未曾出现的新现象。